呢一場我用雕蟬，呢度有兩個雕蟬，一、二、三、四，四個步兵，一、二、三，三個騎兵，一個騎兵，三個騎兵，一個是吕布啊！我哋只是冇弓箭手啫，不过有一个骑兵开枪嘅。OK， 希望合作成功啦！嚟睇下，我方正在占领起点。快两步，可以走路。嗨，死在我剑下也是一种风雨。这个场呢，虽然对方已经占咗占领咗少少，但唔紧要，我哋可以杀晒。都未迟，唔使战。敌方正在占领起点，死晒咪得咯。场呢，如果练熟张翻，双杀，咁我就练张翻玩下啦。准兵呢，一卡到啲马呢，棘住，有机会死梗。仲有一个敌军咋，我死咗十个兵。佢死剩嘅系工兵嚟嘅，双杀，三杀，冇人得闲杀工兵。跟我来，咁咩？佢系人嚟，睇佢唔到，好聪明喎。哎，大家看，我啲事，喜欢我呢条片嘅就俾个 like share 同订阅啦。再见，拜拜。